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阳光里里长白心如白白，今天带大家来开箱仁爱区爱一路看妈店美食 Go。白白今天点的是浓郁豚骨牡蛎拉面，里面呢有酥肥鸡、叉烧、牡蛎、海苔、溏心蛋，还有好吃的笋。整体吃下来呢，我对它的叉烧非常的有印象，因为它的叉烧非常的软嫩，而且入味。没想到它的灵魂就是我们的拉面的汤头，是用基隆看妈店新鲜的海鲜下去熬煮。哇塞，这滋味实在是太鲜甜、太浓郁了。那如果你想要来挑战一点吃辣的口味，白白推荐你吃这个鱼介辣味增豚骨拉面，也非常的道地哦，好吃赞！想吃拉面的来吧！看妈店隐藏版料理美食等你哦。